而年关的尾牙场合不断，提醒您真的别酒后开车、骑车上路了。高雄呢，昨天传出有2起的机车骑士自摔意外，而且这2名男子摔车之后呢，都是直接醉倒在路边打呼，就连送到医院来抽血检测的时候，依然是醉得不省人事，窘态百出，而且呢还被路人给拍了下来。一声声规律的打呼声，即使戴着安全帽，脸颊紧贴柏油路也不为所动。到底睡得有多甜啊？就连路人靠近也叫不醒。大哥。更扯的是，这位老兄不但摔得鼻青眼肿，车子还重重的压在身上。自摔孟周公，他照睡不误。我们警方到医院的时候，他还在打呼。对，还在打呼，还在睡觉。无独有偶的，还有这个蔡姓男子骑机车自撞安全岛，在波及路边2部自小客车，车速之快不止人车分离，整个人还被喷飞了10公尺远，但他照样趴睡打呼，连警察都看傻了。然后会注意，可能骑到可能睡着，然后碰撞到。再看一次这位老兄醉到不省人事，倒在柏油路上沉睡的模样。酒醉上路被PO上网看笑话，但下次可没这么好运了。民视新闻黄建宇高雄市报道。